大家好呀，今天分享一周微波炉食谱，超适合减脂打工人带饭，不用开火，周末几分钟备完餐，上班的时候微波炉叮一下就好，健康和美味都拿捏了。先把虾仁腌制一下去腥，放入食材，番茄和虾仁超搭，配荞麦面就超好吃。再来调一个料汁，单独装起来，吃之前倒进去就行。加一半热水，贴上保鲜膜，微波炉高火8分钟，浓郁鲜香，真的很爱。魔芋粉清洗后放入饭盒，千张切条，卤牛肉切片，自己卤的吃起来更香。再放自己喜欢的青菜，料汁这样调特别鲜，可以前一天提前调好放冰箱。吃的时候加一半热水，裹上保鲜膜，微波炉高火6分钟，叮好后倒入酱汁拌一拌，低卡又好吃。去皮的鸡腿肉提前腌一会儿，放一些自己爱吃的蔬菜，再调一个经典搭配的料汁。吃的时候倒入酱汁，放进微波炉高火10分钟，有肉有菜的美味午餐就好了，超级好吃。周四来个简单的吧，来做冬天超爱吃的咖喱乌冬面。鱼丸我买的现成的，大家也可以自己做，再放些蔬菜。料汁只用这个咖喱酱，加一点盐。吃的时候倒入料汁，加1/3热水，高火6分钟。鱼丸和乌冬也太搭了。减脂期囤了很多荞麦方便面，做个韩料店同款的辣豆腐汤，料汁也很简单，早上5分钟就能搞定，超省时。加一半热水，高火6分钟，吃完浑身暖乎乎的。懒得开火的时候用微波炉真的太方便了，下班10分钟就能快速吃上饭，既省事又营养美味。